Hello， 大家好，欢迎收看国际大风吹，每个礼拜带你探讨一个有意思的国际话题。大家还记得吗？今年3月份，中国人大取消了国家主席的任期限制，让很多人说习近平宛如黄袍加身，独揽大权。不过这个月中开始呢，却又传出各种阴谋论，说他似乎遭到内斗逼宫，政权可能不太稳固，甚至有政变的说法。到底习近平的宝座稳不稳，可能要等8月份一场非常重要的会议之后呢，才会明朗。相较于所谓的两会，这个会议在台湾的媒体版面比较少，但比起两会呢，它其实重要的多。我们先从7月究竟发生了什么事开始谈。与新华社和央视并称3大中国官方媒体的《人民日报》，通常头版一定会告诉大家，习主席今天又做了什么。但7月9号和15号这2天的头版却找不到习近平3个字，非常罕见。在此同时，12号的央视全国性晚间新闻联播上，有一个人背对镜头，匆匆忙忙把稿子递给2位主播。随后，有关习近平的报道中，他中央主席、国家主席、军委主席的头衔反常的被简化了，主播甚至直呼习近平3个字。无独有偶，前一天11号，隶属新华社的新华网刊出一则2015年的旧文，标题是“华国锋认错”，内容描述前中共中央主席华国锋被质疑宣扬个人崇拜，走回毛泽东的老路，最终认错改过，而且中央还决定20-30年内不得于公共场所悬挂现任领导人的肖像。近年来，中国各地确实出现张贴习近平肖像的状况，加上当年华国锋最后是在内斗中自请辞职，结束了政治生涯，所以7月一连串迹象引起外界怀疑，中共内部是不是有势力不满习近平太神格化，甚至有传闻号称江泽民、朱镕基、胡锦涛等前领导人要联手逼宫，谣言满天飞，是真是假，局外人很难验证。但比较肯定的是，到了8月的北戴河会议之后呢，应该就会有比较可靠的线索了。你听过北戴河会议吗？简单说，就是每年夏天共党高层的避暑兼乔事大会，很多重要决策呢都在这个秘密会议拍板定案。位在河北省秦皇岛的北戴河拥有一片细致柔软的沙滩，除了是热门景点，也因为离北京不到300公里，成为政府退休高官的避暑胜地。从1954年毛泽东时期开始，中国领导阶层更每年都在这里举行秘密会议，而且不只是现任干部参与，连一些元老级人物也可能有话要说。会议时间呢，大致落在7月底到8月初，通常要开2个礼拜。每年此时，北戴河就会有大量的维安警力出现，从外交、内政到敏感的人事安排，都可能是北戴河会议的重点。从历史来看呢，更显得很多事情都是在北戴河有共识之后才变成了实际政策。例如，今年刚好满60周年的823金门炮战，就是在1958年由毛泽东主持的北戴河会议上决定的。会开完没多久，炮击就跟着展开了。而1967年的会议上，毛甚至做出从英国手中武力收复香港的决策，只是后来呢被周恩来劝退了。而比较近期的例子有2012年的北戴河会议，除了聚焦讨论当年震撼全中国的薄熙来案如何处置，另外也决定了中共最重要决策机构中央政治局常委的人数从9人减少到7人，而且具体名单也基本定案了。北戴河会议的过程不公开，事后不会留下记录或发布新闻稿，十分低调。相较之下，每年3月在北京盛大登场的全国人大和政协两会，总会吸引中外媒体蜂拥报道。不过，专家表示，这只是把形式走完，真正的决策往往发生在看不见的幕后。Party Congress is a kind of big mass, but of which we see just the smallest, the most public part. So the whole all the decisions have been made behind closed doors. The procedures are pretty opaque. We don't know exactly what, if people have been handpicked or really elected, whether the election was competitive. 习近平上个礼拜展开10天的海外访问行程，预定28号回国。有人说，这时候他出国表示应该已经摆平了党内的威胁，不会有事啦。而习出国这一趟也代表北戴河会议至少要8月份才会登场。换句话说，这场政变风云最快也要等到8月中会开完了，才会有进一步的蛛丝马迹。国际大风吹，我们下周见。我刚注意到，今年刚好是戊戌年，所以如果真的发生什么惊天动地的改革，说不定会被叫做第2次戊戌变法。